哎，大哥，我想要去唱歌可是我没有女朋友怎么办？那你就问对人啦、来，我介绍一个很屌的东西给你看。这个原车有安卓机，原车安卓机的电源线插这边，会附一条这个线，然后从这边输出，再插到安卓主机后面去就 OK 了。现在我们请师傅施工。那现在装好啦，你们自己去下载点歌程序，有2支无线麦克风，上面有 A 口，还有音量大小声可以做调整，不用3000块，轻松在车上唱歌。2 hours later. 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走喽，做事喽！哦，好，你别笑。